不要爆料。爆料啥？不录像了也能爆料。解夹啊！外面好像在下雪呢。哇，不会吧？哇，这雪下的，外面真的在下雪，而且好大的雪，真的下大雪了。停车场车都没有几个，他们去哪儿了呀都？把眼镜戴上，这个时间不戴眼镜有点模糊。手套戴上，把后面的东西全部给它收拾一下。昨天兰兰姐让我收拾，晚上开直播我也没有收拾，现在收拾一下吧。我就这么一会儿，门上面多少雪？搞一下卫生。看看这地上的这些东西，咱们收一下，捡一下。这还有小烟花，给它留起来了。2桶油，柴火，车现在下着大雪，买了一条鱼，买了一点菜，去买个袖套吧，我的衣服烂了个洞。搁那儿进去可以买袖套。这个卖袖套的这里全部盖起来了。上次我的大军衣就是搁这儿的，我买袖套了，老板。袖套？套袖子上面的。套外头的。你们那儿不说袖套，说啥呀？套袖。套袖啊，一样嘛，就换了个顺序。这给你得了，不要钱了。给你吧。送给你吧！哇，老板也太好了吧！送给你吧，正好。老板说送给我。那天看着你了。你刷到我了？过2天我不是降温了？过2天降温了呀？大降温了。行，谢谢了，老板。谢谢了，下次又来。行。你刷到我的抖音了？刷着了。就是我买衣服的。我买衣服的是吧？对呀，是不是四川的？行，谢谢了。对，老北京。老北京步行。走了，谢谢了。关这舒服小号。哎呀，老板太好了。这个天气出门买菜没有戴袖套，手会冻掉的。前面有冰糖葫芦，去看看冰糖葫芦。来一个冰糖葫芦，老板。这个是啥东西啊？哪个？这个黄色的。虎鸟。多少了？还有辣条啊。对。还有山药豆。传统的是多少钱一串？5块钱。有没有咸的呀？那不爱吃甜的。那糖葫芦你要说一点，那都带糖，那你说没有那种是吧？那种做芝麻的那种是甜的还是咸的吗？我的意思是。都是甜的。做芝麻的也是甜的。对，没有咸的。那就要一个那种传统的吧。来，雪下的也太厚了吧！张小白今天过年了，不要爆料，不要爆料。爆料啥？不录像了也能爆料。我这个录的像的，又不是没有录像。你们2个今晚上谁知道下完播你们干嘛？你管我们？房间又开好了，你说不要管我们。房间是海燕开的，不是我们开的。房间都开好了，你说你们今天晚上要干嘛？今天海燕姐姐给你开好房了。哇，海燕姐太贴心了。正好海燕姐姐那里2张床。太贴心了。
面的冰全部给它。不，你这个上面都结冰了吗？结冰了呀，扫不掉了的。没事，你等一下画到那里，它那个很干燥的，没事。你只要把外面这些可以扫掉的扫掉就可以了。雪太厚了。等一下，我开车开过来，它都画不了。等一下，这个门都冻住啦。到地上好滑，你走慢点。不滑。我是骑好滑。成功进入软库了，我是过来修采暖的。让我把这个门都打开，让它画一下，不会画到我门里去吧？不会画到我车里去吧？把这些车门给它打开，画一下雪。于菲菲，于菲菲。于菲菲，于菲菲，出来这么久了，还是第一次住软库。今天晚上有点不习惯呀，那要不然还是把车开到外面去露营算了。开到这个门口外面，门口在外面就是露天的，这里面的温度是18度啊，已经把车门全部给它打开。让它里面的潮湿的那些东西全部给它干一下，等会儿就在这里做饭，凳子已经拿出来了，等会儿就在这里做饭。人生不过3万天，开心一天是一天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感谢你的观看，点个赞吧，谢谢。